心里有鬼。哎，班长你慢点儿，咋回事啊？早儿不过假啊！哎呦，我当啥事儿呢？你人没事吧？我人没事儿，就早儿不过假，我男朋友还喊我去约会呢。大喜大悲，我当啥事儿呢？哎，等着班长给你解决去啊！真假，班长？太 man 了，班长！你等着就好了。一笑，荡漾几多回，整个世界都被你占领心扉。哦，你就这样来了道心的罪，突然袭来就让我没有。好了，班长给你解决完了，明天你找早儿拿假条。哎，班长他又失恋了。哦，你就这样来了道心的罪。哎，我问你啊，你为啥只找我不找别人呢？谁叫你是我班长哥呢？入罪，在爱里。